妈，老爸在后面看到了。哦，被他看到了。对啊。哎呀，你把这个拿去，先拿去。把这个肉撕下来。哦。你藏下去，藏下去啊。好。每碗的藏一点啊。真是高手。他能不能知道，就看他自己的了。换个地方藏，看你怎么选。快藏，儿子，把那个哈密瓜拿过来。等。完美。把这个盘端过去。好，叫你爸吃饭吧。爸，吃饭了。来了来了。哎，你坐后面去啊！烦死了！我知道，今天一碗选一选啊，我就选这个啊，随便吃点就行了。吃面呀，这个面好吃呀，你吃什么哈密瓜呀？啊，我今天不怎么想吃面，我就吃点哈密瓜就行了。这3碗面下面都有好吃的。有好吃的？我信你个鬼！哎呀，我好吃的我今天不吃，都给你们吃吧。哼，我就这么的无私，都给你们吃吧。那儿子，那我们吃。好。这可是你自己选的。你确定不吃啊？这一人一碗不是，啊！来，这碗给你吃，儿子。快吃快吃。儿子，那碗也给你吃吧。好。这老破面条子有啥好吃的？哎，老爸，你怎么还不吃哈密瓜？哦，哈密瓜我等一下再吃，等你们吃完我再吃。哎，我先吃个牛肉饼吧。哎呦，不错哦。老爸，这里面真有好吃的。不吃，你吃吧，你吃吧。儿子，赶快吃。这个傻儿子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爸，要不这碗给你吃吧，真有好吃的。哎，不吃，好吃的都给你吃吧。小兔崽子还没完没了了，我能上当吗？就算有好吃的，还能有我大鸡腿好吃吗？我吃个饼吧。这饼不好吃啊，你吃面吧你面还不够你吃。吃，你就知道吃。